我是杨晴，我是台湾人，我从来不觉得我是中国人。酷酷打开，我是杨晴，今天要来讨论一个比较严肃的话题，就是有关于台湾人在国外都会遇到的中国跟台湾的问题。今天的内容主要都是我自己的想法跟观念，不代表说我的台湾人，所以我也希望大家可能够理性的来观看这个影片。如果我的观念跟想法跟你有分歧的话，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平心静气。如果你不喜欢，你可以按不喜欢，或者是把视窗关掉，没有必要在下面留一些比较负面的字眼，或是想跟我强辩一些什么事情，因为我的观念就跟你的观念是一样的，我不会因为你的观念，或是你也不会因为我的观念而去改变你的想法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不用浪费时间在跟我争辩一些什么事情，或者是想要扭转我的想法，因为这是我的想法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互相尊重。其实在拍这个影片之前，我跟妈妈杨妈妈讨论过，妈妈也是觉得说啊，你确实你要拍这样吗？会不会大家攻击你？所以妈妈是蛮支持我的想法，只是她会担心，所以我还是希望说大家能够心平气和。那如果你还有兴趣的话，那就请你接着看下去咯。我当时在日本的时候，我一开始也是一个愤青，就是对于中国，对他们的既有的既定印象会比较差，所以我那时候去日本的时候，一开始的时候我也会用一些比较不好的字去形容他们。后来就是有听到一些中国人就说啊，你们那个杨晴是不是很讨厌中国人？因为他们可能有看到我在 Facebook 上面打一些字，然后他们去百度了一下，所以就觉得说哦，他是不是很讨厌我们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是透过朋友然后告诉我，然后我当下其实我很错愕，然后我也觉得自己对自己我也觉得很羞愧，因为其实我觉得在那个 moment 的时候我改变了很多，因为我开始渐渐愿意去接触他们，然后我也扭转了很多自己的想法，所以真的不要以先入为主的观念去对任何国家的人。所以我当时其实我就开始去跟他们接触，然后跟他们聊天，然后经过这些年，其实我觉得我还算蛮了解中国人的。然后对于中国人，我觉得我目前遇到的中国人 95% 都人都很好，然后大家都很有礼貌，跟我去日本之前的想象差非常非常非常的多。所以说如果你身边有中国人，我觉得你们可以不妨去跟他们接触看看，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互相可以从对方的身上学到很多不同的事情。因为想法观念这个东西的话，会因为你的家庭，会因为你的教育，会因为你的生活背景，跟周遭所有人的想法会有很大的不同。台湾人跟台湾人沟通都会有分歧，中国人跟中国人沟通也会有分歧，更何况是中国人跟台湾人，我们就是两边的教育是完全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说当我们两边在争辩的时候，其实就像一条平行线，就是你完全不会有交集，你就是在讲自己的想法，就是为什么大家会吵成一团。当你熟悉了他们，或者跟他们变成朋友之后，我们互相听取对方的，像是教育，台湾是怎么教育我们对于中国这一块，中国对于台湾这一块是怎么样的教育方式。我知道中国大陆都说台湾是中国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或是台湾的人民深陷在水深火热之中，我知道他们的教育是比较偏向这一块。然后台湾人教育就是对中国就是说啊，他们有5000万发子弹对着我们，其实我们互相都不知道对方的教育是这样。所以当我听到他们的这些字的时候，我有吓到，然后他们听到我们这些字的时候，他们也有吓到。所以就变成说，我觉得当大家在状况不对等或是不了解的情况之下，这就是为什么会有意见分歧的状况产生。对于不管你是台湾派还是中国派，我觉得互相最重要的东西并不是去辩论一个结果，而是去尊重对方的言论。我们跟中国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，我们有我们自己的言论自由，所以我觉得我们需要珍惜这一块，去尊重其他人，用你的言语去尊重其他人，而不是滥用言论自由而去攻击对方，然后就说这是言论自由。我并不觉得你用
负面的字眼去攻击对方，然后你把它冠上言论自由，这就是一个会让一切比较合理。我并不这样觉得。讨论是讨论不出一个结果，也不会有一个共鸣的。所以基本上我跟朋友之间，我们都是尽量不要去讨论这一块，因为说真的，这一块并不是我们两个在那边讨论，或是我们一群人在那边讨论就会有一个结果出来。这个世界是很黑暗的，并不是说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这样，也不会因为说大部分人觉得这样就是这样，决定权并不在于我们。所以说我们在这边强辩，在那边互相谩骂对方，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太大的，没有太大的效用，然后也会互相伤害，然后让对方，让互相的感觉会越来越差。说真的，你在国外最常最常帮助你的人都是中国人，因为第一个是言语跟想法会比较近。我觉得中国年轻人并不像我们既定想法中的中国人一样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比较既定想法中那种比较，对我们来讲比较没有水准的中国人的话，都是年纪比较大，像是我们可能在机场看到会插队的那个，可能都是一些大妈们、叔叔阿姨们，他们比较会在公共场合比较大声啊，或者做什么事情。可是你说年轻人可能跟我年纪差不多，或者现在我身边的中国人年纪都很小，我觉得他们都很有礼貌，然后他们也不会做一些很让我觉得你怎么会做这种事情，或是什么随地吐痰啊。我目前为止我还没有遇到有这种人，年轻的中国人我都没有遇到过。所以说我觉得大家可以稍稍扭转对中国人的想法，并不要用既定的印象去评论他们。然后我个人是很讨厌台独这两个字，因为在我心里我从来不觉得台湾不是一个国家，它在我心里它就是我的国家，就是我的家，我的房间里面还有放一个台湾国旗。所以说对于为什么会有你支持台湾独立这个想法，这个问题出现，我就觉得莫名其妙。因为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台湾就是一个国家啊，为什么会有独立不独立的问题？我知道这时候就会有很多人说啊，你看网络上数据，你看你们没有进入联合国，你们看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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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如果你们是看一些正式的文件的话，没错，我们是什么都没有。可是我还是觉得我是国家啊，就像我前面说的，这社会很黑暗，你没有台湾就那么小一块。然后你说经济那么小一块，经济会变多强？一个国家那么大小所产出来的经济能力的话，我觉得一定会有差。所以当你有了权，当你有了钱，你可以用这些来砸死所有国家的人，大家都必须听你的。这是目前这个世界的趋向吧，就是当你的权力比较大的时候，就是小虾米遇到大金鱼。可是就算是这样，我还是不会说我是中国人，就算我跟我的中国朋友有多么要好，我也不会说我是中国人。我觉得大家要冷静一点去想，我不是中国人跟我讨厌中国人，这其实是两件事情。其实我还蛮喜欢中国人的，我跟他们聊天，我觉得用到一些很多不一样的字，一样的东西用不一样的字，我觉得这方面很有趣。然后就觉得说一样是讲中文，为什么会有那么不同的那么大的变化。有些人会说，你说你不是中国人，那你现在讲的是什么？是 Chinese 吗？你讲的就是 Chinese 啊，那你为什么会说你不是 Chinese？ 我就觉得说，你知道世界上讲中文的国家有多少吗？并不是用语言下去选择国籍吧。世界上讲英文的国家有多少，你知道吗？英国人讲英文，美国人讲英文，可是你不会说英国人就是美国人啊。然后讲法文的国家有多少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光整个非洲讲法文的国家有多少吗？马来西亚跟新加坡也是讲中文啊。所以我觉得用语言来攻击的那种人的话，你也是蛮没有什么知识。还有那种看到简体字就开炮的台湾人，你知道全世界就只有台湾跟香港是用繁体字，其他会用中文的国家或是学习中文的人，他们都是学简体字。所以对于那种看到简体字就开炮的人的话，我会觉得说你们可以冷静一点吗？因为现在这世界上会用繁体字的人真的不是很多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比较理性一点。有些中国人会说，那你不喜欢中国，那你就不要来中国工作。我觉得这又是另外一回事吧，因为并不是说我必须要觉得我是中国人，然后我才去中国工作啊。因为如果他的人活在世界上，不就是为了混一口饭吃吗？那有钱，大家都是有钱就去赚嘛。如果照这样意思来讲的话，法国人去中国工作必须是中国人哦。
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为什么台湾人去工作中，台湾人去中国工作必须承认自己是中国人才可以去中国工作？我觉得对于这一点我会有一种没有办法理解。我们都知道中国很讨厌日本，可是你知道日本你去京都车站啊，你去大阪，去东京，你去附近的那周遭的便利商店，车站周遭便利商店店员都是中国人欸。那照他们的逻辑来看的话，然后对于中国制品有很多台湾人会说，那我就不买中国的，我绝对不买淘宝，我绝对不买什么什么什么，我然后你知道世界上有多少东西都是 made in China 吗？你去东京迪士尼里面买的，你去巴黎迪士尼里面买的全部的东西几乎都是 made in China。 好，你说你不买淘宝，那 made in China 的其他在其他国家买的然后也是 made in China， 你要不要买？我觉得这就也是蛮不理性的，因为现在的经济趋势就是中国就是崛起，然后很多东西都生产于中国。如果你真的不决定不买 made in China 所有东西的话，你可能连身上连衣服都不用穿，你可能连内衣裤你都不用穿了。我不喜欢听到别人讲说啊，你们的历史就是怎样，你们根来自同样的地方。我并不觉得根来自同样的地方我就必须承认我是中国人。美国也是英国来的，可是他们不觉得他们是英国啊。我觉得去讨论历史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的。观念这个东西是你自己有的东西，你觉得你是中国人 OK， 你是中国人，那我们就尊重你。我觉得我是台湾人，那请你也尊重我，我觉得我是台湾人这件事情。我并没有要跟你们吵架，我只是觉得我是台湾人而已。我喜欢我身边的中国人，因为他们都很尊重我。也许有一天我跟阿宅要结婚，然后我必须开始申请我的法国国籍，对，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有其他人说，你不是说你之前不是说你爱台湾吗？然后你现在又要申请法国国籍又是什么意思？对，这可能又是另外一个人生抉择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自己人生的抉择，然后也请大家能够尊重，互相尊重我们的选择跟我们的想法观念，而不是去批判或什么的。我拍这个影片我只是希望大家能够互相尊重，希望有一天中国人遇到台湾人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平心静气，然后用比较严肃的态度去问这个问题，我觉得我们都会是很乐意回答你们的。然后希望台湾人看到中国人的时候，并不会用那种以很先入为主的方式去看待他们，然后去仇视他们。其实我们撇除国籍去掉之后，大家也不过就是在这世上混一口饭吃，在这短短的几个年头。今天这影片就到这边为止，然后我录了好几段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讲才比较流畅，希望大家看的可以比较清楚，也比较了解，也可以比较理性的去看待这个世界上的很多的问题。然后如果你不喜欢没关系，你可以按不喜欢，可是希望你不要在下面留比较负面的言辞，然后互相尊重，也尊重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如果我的想法观念让你觉得不舒服的话，我不建议你退订频道是没有关系。如果你觉得我讲话还 OK， 我觉得还算客观，还蛮理性的，你还蛮喜欢的，那就欢迎你加入我的频道，请你按下面的订阅，然后不要忘了开启小铃铛。如果你还想追踪我更多即时动态的话，请加入我的 Facebook 或是 Instagram。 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